It's a mindset thing. 首先要感谢宜素 Vlog 的一位观众，他呢是一位专业的魔术师。他说：“苏哥，你经常用剪辑变魔术，什么时候也应该变一下真正的魔术吧？”于是他给我借来了这个变魔术嘛，我也会喽。苏哥马上会像这样翻一次这副牌，然后你要在心中记住一张你看见的牌，注意是看见哦，不是猜到。当然不是这张了，这张太明显了。那我们就开始吧，是不是太快了？那我们再来一次哦。看见好了吗？你们看到的牌是不是？是这张三吗？是的话，记得把这期 vlog 看完哦，我会在最后揭秘的。如果不是的话，你再倒回去看一遍。这个吗？这个呢是依赖的 LED 灯带。我最近在网上收到了很多留言和私信，呼声最高的呢是希望苏哥多做一些科技，其次就是家居装饰类的 vlog。 这么温柔的事情难道不应该找苏妹吗？那我们今天就来一个科技家居项。说到科技，难道不应该我科技苏出马吗？可是我开头还没有拍完哎。那你继续啊。那我们今天就把科技和家，哎呀好了啦，都被你打乱了。你来，别忘记我最后会回来揭秘的哦。没错，今天要说的呢就是它。你是不是以为我马上就要把它缠在身上啦？我偏不，所有的博主都把它缠在身上，我呢偏不缠在身上。我们不一样。啊，不缠，人家都准备好了呀。去，别给我丢人，赶快回去。你们心里一定在想吧， LED 灯带嘛，有什么好评测的，这种 LED 灯带可好玩了。灯带后面有胶纸，你可以把它贴在任何你想贴的地方哦。别急翻墙，看完这期 vlog 保证你玩的比油管大神还要好。首先把依赖硕大的插头插入电源，按一下电源按键为开机，长按切换颜色，总共有七种颜色可以选择。再按一次电源键为关灯，现在的电子产品啊，不连个手机没个 app 都秀不出手。首先下载依赖官方 app， 打开下载好的 app，点击添加设备，他们家还有很多别的智能灯产品，在这里选择灯带。第一次连接呢，只要灯带连接电源就可以了。如果灯带之前连接过别的手机呢，则需要重置。点击下一步，输入自家 WiFi 的讯息，之后去手机的 WiFi 设置里找到灯带的 WiFi 并连接，然后灯带就会和手机 APP 匹配。好啦，这样就连接好了。只要手机有网络，你可以在世界的任何一个角落控制这根灯带哦。如果没有一次连接成功，也记得重置后重新连接哦。连接 APP 之后呢，灯带从一开始的七种颜色变成了无极变色。说是无极吧，苏哥认为只是几个颜色的明暗度变一变，不过这么多的颜色也够你玩的咯。在这里的推荐，点击它呢会有几个设定好的情景模式，就留着你们自己去把玩咯。点击右下角呢，有很多好玩的功能，这里科技素要着重说一下实色。Ronnie， 原来你是这个颜色的。这里还有个音乐律动，只要有音乐，喜怒哀乐一秒进入状态。你看，这里呢，科技素要建议大家，如果说你有几根灯带或者是别的依赖产品，最好给他们单独命名并且分组，要不然啊，很容易搞不清楚的。市面上的 LED 灯带品牌呢，除了依赖，还有飞利浦的 Hue， 但是你看看价格差异，依赖完胜啊。作为金牛苏的我呢，果断选择依赖。当然了，飞利浦，如果说你看到了这期 vlog， 记得给我寄两根你们的 Hue 哦。当下这个房价高得离谱的年代哦，房子肯定不能今天高兴就住住，明天腻了就换了。家居装潢也是一样，总不能看腻了就重装吧，装修也是很贵的哎。初看它呢只是一根小小的 LED 灯带，但是到了你们的手里，结合你们的聪明才智，会让你的家焕然一新哦。不错，我觉得还能再玩点大的。玩点大的，走吧。
玩大点还不简单？我跟朋友借了一台自行车。不要忘记这个灯带是可以剪的哦，根据你需求的长度，它可以在这个上面看，这里有一个画虚线的小剪刀的地方，你可以这样把它剪短。不过要慎重哦，这个剪了以后呢，就不能再粘回去了。机智如我，今天带了两个手机，我会拿这个当做热点，然后我的手机和灯带就可以连接在同一个 WiFi 下了，这样就可以无极变色了。我发现了一个问题，我忘记这个灯带是要插电的了。我都帮你准备好喽。哎呀，这个是一个移动电源，哎，就是有点沉。我又遇到了一个问题，不能直接插。不客气，谢谢。3, 2, 1，好像没什么效果嘛。生活里有很多很多像这样美好的事情，就这么一根小小的灯带加上一辆自行车，让我已经开心了一个晚上。真的，我现在心里除了开心就是开心。今天苏哥用灯带来配自行车，那么聪明的你们会用灯带来怎么玩呢？可以分享给苏哥哦，我可以跟你们一起玩。好啦，很晚了，我准备再骑个200公里我就回家睡觉了，大家晚安哦。等等等等，别走别走，我还没有教你们怎么变魔术呢。这是一副普通的扑克牌，首先你要选择一张想让别人看见的牌，比如说红桃三，然后把红桃三放进牌里，在红桃三前面呢盖一张牌，但是这张牌要比红桃三往下移1/4，然后用你的左手挡住这张多出来的牌，放平翻就可以了。因为红桃三前面会有一个空档，当你翻的时候呢，它会让你多看见0.00000几秒，这样你的大脑就会记住这张牌了。你学会了吗？如果说你喜欢苏哥的 vlog， 记得关注苏哥哦，我会在每周更2期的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